他的咳嗽吧，真的就是咳了1年了，只打上了幼儿园开始。晚上咳还是白天咳？他之前没发烧之前是晚上咳，可能凌晨3、4点咳，然后早上晨起一阵的剧烈的咳的打瓦的那种，然后发烧了以后，刚好他就是睡觉不咳了，然后就是起来人清醒的时候就咳，但凡睡一下就不咳，然后吃了大概有10天的药，他的一直都还有鼻涕跟咳嗽一直没断。这个小朋友被诊断为支原体感染，反反复复咳嗽已经1年多了，去医院治疗了，吃了阿奇，但是它效果不明显，小朋友还是在咳嗽。很多小朋友被确诊为支原体感染之后，阿奇是首选，但为什么吃了1个疗程阿奇之后，孩子还是在反反复复咳嗽，效果不明显？孩子感染支原体之后，脾胃本来就比较虚弱，体质偏于虚寒体质，这部分小孩子容易出汗，然后容易阵发性咳嗽，尤其是夜晚和间风的咳嗽比较严重一些。吃了阿奇之后，并不能把小孩子体质给调理过来。这种类型的咳嗽如果要断根，必须恢复小孩子脾胃功能，把汗给止住，这样子毛孔闭合，表阳充足，这个小孩子就不会反反复复感冒，不会反反复复咳嗽。所以中医的治疗思路，治疗第一步就是要减少出汗量，然后止咳，把寒邪排出来。如果汗不止住的话，小孩子还是会咳嗽。第二步就是调脾胃，如果不调理脾胃的话，小孩子咳嗽就会反反复复。